今天呢，修理这一个水龙头呢，大概30次都会，这边都会滴水，因为这里的不平衡哦，这个比较歪斜，所以牙不对。那对策呢，就是这里面呢，本来只有一个橡胶圈，我把两个装两个橡胶圈，啊，这边只有一个，这边两个，这样对策。因为它不对称的不平行的状态之下，只有用橡胶圈来跟它平衡一下，看看这样对策有没有效。好，我们现在放水。好，这是连接管，这是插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安装喽。安装这一组，
胶片先装上去，然后再放到这里。再锁紧，轮流锁紧。均匀锁紧，好，锁好了以后放水试看看。检验有没有漏水，发现没漏水，太棒了！这个980块一个水龙头，好，松开阀门了。再次检查，没漏水啦，太棒了，解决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锁上去。莲蓬头锁上去，好，开始试验。莲蓬头出水了，没问题。然后没漏水，干，变水龙头出水。好，关，热的、冷的都有，试验。好，这个水龙头换新就分享到这里。OK。